与此同时，刘家人也已经乘车返回了师勋道的豪宅。回来的路上，刘家辉与方嘉欣坐一辆车，至于刘曼琼则是开着他自己的那辆特斯拉。刘家辉看出女儿精神恍惚、若有所失的状态，于是便想让她与自己一道坐车回去，但刘曼琼拒绝了。刘曼琼心烦意乱，更想一个人静一静，可没想到开车回去的这一路，脑子里想起的只有叶晨。他总是不自觉地想起自己与叶晨相识以来的点点滴滴，想得越多，他越觉得叶晨似乎已经烙在了自己的心里。可是当他想到叶晨从头到尾都是在欺骗自己时，心中又不禁对叶晨多有埋怨。好在他虽然心事重重，但回来这一路上并没遇到什么突发事件，平安将车开回家中。待他将车停稳，刘家辉如丢了魂一般的从前车下来，整个人仿佛大病初愈，连行动都有了些许不便。方嘉欣见此，连忙将他搀扶住，关切地问道：家辉，你没事吧？刘家辉叹了口气，无力地摆了摆手，开口道：回家再说。刘曼琼也有些心疼自己这个老爸，连忙走到另一侧将他搀住。三人进了别墅，刘家辉便让两人将自己带到沙发前坐下。坐下的那一刻，刘家辉如释重负般长出一口气，兀自感叹道：我刘家辉活了50多年，今天是最惶恐的一天。一旁的方嘉欣抹着泪哽咽道：对不起家辉，都怪我。不怪你，刘家辉摆了摆手，感叹道：是我自己一直以来都太猖狂了，总觉得区区一个陈兆忠在我面前不过就是只臭虫，只要他出现，我就能拍死他。可是我万万没想到，当年那个叱咤风云的叶长英竟然还有个儿子。方嘉欣道：那个叶长英，我以前也听陈兆忠说起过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他好像是美国安家的女婿。是，刘家辉心有余悸地说道，当年的叶长英在华人领域有很大的知名度，但最出名的还是他的老婆安成妻，那可真是华人之光啊，谁说起他来都要情不自禁地竖起大拇指。说着，刘家辉又道：我以前以为他一家3口全都死了，毕竟一直没听说过他们2个人儿子还活着的消息，没想到如今他们的儿子竟也非池中之物。先不说安家这个巨无霸，光是万隆店就已经让人闻风丧胆了。顿了顿，刘家辉感叹道：陈兆忠有这么一座靠山，我这次是输得心服口服了。一旁的方嘉欣忙道：家辉，过几日你去燕京，我也陪你一起吧。刘家辉看着他认真道：去燕京很辛苦的，叶晨让我去他老爸坟前忏悔，3个月不能离开，到时候怕是风餐露宿，不知道要受多少罪。没事的，方嘉欣不假思索地说道，既然是夫妻，就是要有难同当的。刘家辉自嘲地笑了笑，忽然说道：其实你如果心里还有陈兆忠，倒是可以考虑跟他再续前缘，他现在有了叶晨这么一个靠山，再加上自身能力出众，前途一定不可限量。方嘉欣连忙摇头说道：家辉，我从美国回来的时候就跟你说过，我和他已经完了，这辈子都不可能再回去，这么多年来我对他更多的是愧疚，毕竟是我害他在外漂泊这么多年，所以我才一直悄悄照顾他的家人，为的也是让自己心里好受一些。说着，方嘉欣噙着泪看着刘家辉，诚恳地说道：家辉，经过今天的事，他能平安回到港岛，平安跟家人团聚，我心里那道坎也算是过去了，从今往后我只想跟你好好生活下去，就像我们结婚时的誓词那样，无论贫穷还是疾病，一辈子万花丛中过的刘家辉，心里忽然涌上一种前所未有的感动。以前的他
在面对每一个女人的时候都是高高在上的态度，他觉得这些女人都是他宠幸的对象，是极其幸运才能得到他的垂青。正因为有着这样超然的心态，他才可以这么多年纵意花丛。虽说方嘉欣是他所有女人中他最喜欢的一个，但在他心里依旧会将方嘉欣看低。方嘉欣当年跟着陈兆忠远走美国，在他眼里等于是最爱的玩具被人抢走。方嘉欣回来之后，他也只是想把这个失而复得的玩具永远地捆在身旁。但要问他是不是真的很爱方嘉欣，他的回答一定是否定的。即便他当年确实很喜欢方嘉欣，但方嘉欣出走一次之后，他便一直控制自己，不要在这个女人身上投入太多。而这些年，他也一直贯彻得非常好。方嘉欣虽然贵为刘太太，但本身并没有机会支配她的家产，就算结婚了，也不过就是被豢养的金丝雀而已。但是这一刻，他忽然感觉自己内心深处似乎被方嘉欣刚才那一席话所触动。自己一辈子带着十足的骄傲纵意花丛，可是当他在叶晨面前下跪求饶的那一刻，他的骄傲早已经荡然无存。现在的他更像是一个打了败仗的将军，没了先前的骄傲，却因为身边女人的不离不弃，让他的内心深处产生了一丝柔软。那是一丝能让失败者感到些许温暖的柔软。于是他轻叹一声，点了点头，开口道：你心里若是真对他放手了，那以后我们就好好过我们的日子，以往的事就一笔勾销了。方嘉欣听到这话，感动的泪如泉涌。这些年他也知道刘家辉对自己的态度，虽然他不甘心，但好歹还有自知之明，知道刘家辉为什么对自己心怀芥蒂。这么多年来，他一直想找机会消除这层隔膜，但也一直无力回天。可谁能想到，今日刘家辉遭遇劫难之后，心中对自己的芥蒂竟忽然间被消除了，这让他心中无比激动。一旁的刘曼琼心里也发生了潜移默化的变化。以前他对方嘉欣多有不满，但现在他忽然也有些同情这个女人。而且眼看他与父亲能彻底消除隔膜，刘曼琼心里竟有了几分欣慰之情。不过他也不想在这里看两人真情告白，于是便站起身来，开口道：我先回房间休息一下。刘家辉忙问：曼琼，你跟费小姐联系了吗？没有啊，刘曼琼诧异地问道，为什么问起这个了？刘家辉道：我是觉得你可以跟费小姐多接触一下。刘曼琼摇摇头道：我跟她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没什么好接触的。刘家辉认真道：费小姐一定更了解叶晨，从她那里应该能知道一些与叶晨有关的信息。